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我们来学习本周的手语经文，出处在诗篇37篇第三节到第四节。你当倚靠耶和华而行善，住在地上，以他的信实为粮，又要以耶和华为乐，他就将你心里所求的赐给你。慧娟，嗯，你怎么了啊？不知道呢，我最近看起来就是好忧愁，又不心情不美丽。怎么会这样？对啊，但是我看你每次心情都很好，都很快乐的感觉呢。对啊，我都可以很喜乐，因为我倚靠上帝啊。倚靠上帝，上帝是信实的，他呢会帮助我们，而且呢他会赐给我们心里所求所想的哦。真的，不要难过啦，我们一起去参加小组聚会。好，谢谢你。各位弟兄姐妹，从刚刚的手语小短片里面呢，我们看到倚靠就是两手的大拇指伸直，然后就是两个，就是右手可以靠近左手的大拇指，就是像两个人，然后就右边这个人就来靠近，就近左边这个人就是倚靠。信实呢，信就是双手食指跟中指伸直，然后在你的胸前交叉，这是信。然后实就是诚实，信实大拇指在你的胸前就由下往上，信实。乐就是快乐，就是双手手掌稍微打开，然后在你的胸前左右上下这样子的晃动，这是快乐、喜乐、乐。赐给双手就有点把东西要送给对方，双手是稍微捏起来，然后是由内往外绕半圈。赐给，这是本周的手语单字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